和亲朋好友聊天的时候，常常会有人问我说，制程工程师是做什么的？其实简单来讲，制程工程师就是兼顾产能以及品质的工程师。这样讲可能很笼统，所以接下来就让我来简单的讲一下制程的日常。基本上，制程工程师就是夹杂在管理产能的制造部，还有管理品质的制程整合之间。我们是一间公司，制造部当然希望货量的越多越好，但同时我们也是一间高科技业，制程整合当然要确保每一片 wafer 的 quality 都是一样的。那常常会有人说鱼与熊掌不可兼得，那我们制程的价值就在突破这种传统的思维。我们希望产品可以 run 得又快又好，这就是我们的核心价值。制程工程师基本上我们就是用我们理性还有科学的方式去调配每一支 recipe， 让我们产品的变异能够达到最低。那同时我们也协助新的技术的引进，还有新的产品的开发。制程整合会提出他们的需求，那我们就像是日本所谓的达人，我们每个人都是自己领域的专家，所以我们会应用我们的专业知识，还有我们的技术，还有我们创新的能力，去突破现有制程的极限，以达到客户的需求，完成产品的研发，还有我们技术的引进。那担任制程工程师跟以前做研究最大的不同，我认为在于说，我在这世界一流的公司，我的每一个决策都是几百万甚至几千万以上的影响。所以如何做到快速又精准的决策，这是我在担任制程一直在学习且持续精进的技能。那打个比方来说，制程工程师就像是打火弟兄，产品出问题了，机台出问题了，产能出问题了，去找到问题，解决问题，就是我们第一线的制程工程师。当然身为第一线人员，其实辛苦是必然，但是当你把火扑灭了，当你把产品救出来了，当你找到起火原因了，那种喜悦跟成就感，我认为是在我学生时期做研究的时候是没有办法可以比拟的。欢迎加入台积，欢迎成为制程工程师。